今天好想要，天天都想要，要吃喝玩乐，要八卦内幕，要社会新闻，要解决问题。刘君耀下午两点，非要不可。好，欢迎到你们电台，说的是非要不可，说的非要不可的刘君耀瘦又要。礼拜五大捕头，大捕头一直以来一直想要远赴大陆去把人抓回来，什么人抓回来呢？把薄熙来抓回来，好吧？然后因为呢，这个说在隔海哈，要收集很多的资料，所以要动用了非常多的关系啊、因为说要是念，说要研究所是念中国大陆研究所，所以呢，还有一些老师同学哈啊，都分散在两岸呢、那薄熙来这个呢，当然要谈，就一定要谈的稍微有一点点内涵啊，有一点点背景要稍微完整一点哦，否则这个坊间其实已经很多的这些这个报道啦什么的哈、每一天就像在大家很多人哦，在我在跟他们聊天的时候，他们对于这个事情啊，都觉得好像在看拼图哦，瞎子摸象啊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事情是非常庞杂的一件事情。有多庞杂呢？你看嘛，一个政治人物，其实你如果在台湾的话，我们就把它想象成阿扁那样子，好、有多庞杂，就是那么庞杂。但是呢，薄熙来更复杂，是因为他还牵涉到很多的这个感情的纠葛，还牵涉到命案。那至少我们阿扁先生到目前为止，只有319枪击案，让我们大家比较觉得，那个陈义雄到底是怎么跳到海里面去，自己把渔网套在自己身上，自己跳到海里自杀的吗？好、这件事情有一点诡异，好、现在也还在、这个案子到底会不会水落石出也不知道。但是好、薄熙来就好几件，包括他可能情妇啦，包括他老婆可能的情夫啦、包括这个之前他怎么样串起来的过程里面呢，是不是把一些人都给整死了、然后呢把他的这个钱呢，这个很多的大企业、集团、他都把他搞倒，然后呢把钱呢都挪到他自己、海外去，所以他的海外的儿子呢薄呱呱、薄呱呱、这名字还真的取得，我就薄熙来取他的儿子的名字、就好像一副不要让他当未来的领导人这样。因为如果我们介绍一下中共总理薄呱呱、听起来怪怪的、好像在讲笑话，中共国家总书记薄呱呱听起来也怪怪的，反正我就不觉得不了他为什么取他的名字叫薄呱呱、这一定有他的深意了、是不是西瓜挖大饼我乱扯的、所以薄熙来这个事情呢，在经历很长一段时间的收集资料呢，我想可以开始来跟大家聊一聊、这个薄熙来的事情。而且但是因为这个事情还在进行中，所以呢这也非常的等于是很有趣，我们的 life 一面在做，然后呢事情还在同时呢在发生新的东西。薄熙来现在到底活得好不好？当然我想不好，但是被软禁在哪边不知道、通常双规啦、他被双规、双规大家可能不是很清楚、不是说他犯了两条规定了，不是啦、他双规的意思就是说，他在规定的时间跟地点之内要把事情交代清楚。我简单讲就这样，双规啊，他们还有双指啊，指定，那个是在另外一个单位里面用的。这个指定，你要在指定的时间内，时间跟地点啊，把事情交代清楚，叫双指啊。那双规就在规定的啊，这在比较属于在中共的党里面，共产党里面所用的叫双规，然后在他们的法律上面呢，可能就叫双指啊。另外还有什么双庭啊，什么什么啊，这个这太多了，我们讲到哪边再跟大家解释。所以双规呢，对他们来讲呢，就是得把在规定的时间跟地点之内呢，把事情交代清楚。通常在中共的中国共产党里面，你只要被双规哦这个字一出来的时候呢，就有点像是我们的叫做被这一个叫做。收押禁见的那味道，但他其实不是收押禁见，其实他是对于主要针对于这些贪腐的官员，贪腐
贪腐的官员，那他们通常都是就从不管你在家里面还是办公室就带走了，或者呢你来参加会议，所以啊会无好会啊，宴无好宴哦，大家小心，在尤其在中国大陆哦，哎好像是开了一个大会啊，或者设了一个大宴啊，邀请你来，可能也许你就是在这个地方呢你就会被限制自由了哦，他们通常这个时候呢人就把你抓走了，那有点像是变相的什么软禁，也很像软禁啊，那要把事情交代清楚哦，这是双规。那只要被双规哦，只要一传出来说啊某某人被双规，薄熙来被双规，那表示他完蛋了哦。通常呢，就像收押禁见一样，你今天会被收押禁见，通常你的市政都很明确哦，检调啊，检警调已经是搜索查扣的相当有力的证据，才会把你收押禁见。为什么要禁见？就是不要让你再去串供。好，这是我们国内对于收押禁见的认知嘛，哈，认识。那在那个中国共产党，双规就是这个意思。你呢，大概市政都掌握的差不多了，哈，也蛮清楚了，就是要你来把事情交代清楚。可是你如果不讲，啊，不讲，我怎么可以放你走呢？一放你走，也许你出去串供啊，好。那所以呢，现在薄熙来被双规。一双规之后呢，薄熙来讲，他认为是奇耻大辱嘛，哦，我一个已经是未来可能非常可能的接班人，哦，我怎么可能被双规呢？我的爸爸薄一波，哦，是一个什么样的？是中共八大元老之一，那你把我双规，我的脸往哪丢啊？往哪放啊？还有另外就是他的政治前途、政治生命。可是更惨的是呢，他连他的老婆。博古开来哈，这个有些人说，这个为什么在突然间把它加一个博哈？因为古开来一贯以前都没有官夫姓，那突然间呢，中共在逮捕他的时候，哦，安上他的这个谋杀的罪名的时候，就把他说他就是叫博古开来哈，意思就是跟薄熙来啊要扣得紧紧的哈。那他们夫妻俩呢，应该就是一组。犯罪的集团的核心，为什么讲犯罪集团呢？因为这集团包括的这个庞啊，这个支系实在太过庞杂哦，就是这个跟阿扁的部分呢，贪腐的部分就完全呢就很像了哦，因为太庞杂了。阿扁的贪腐大家都知道哦，什么案子什么案子，一条一条的，二次金改一条，什么龙潭案一条哦，这个国务机要费巴拉巴拉巴拉这么多条。那薄熙来呢，也差不多是这样，哦，薄熙来目前在海外啦，哦，至少听说有80亿的人民币，80亿人民币乘以5，不过才400亿，有那么少吗？好像没那么少，哦，那个对于这个中共啊，他们认为说这是中国共产党创党以来最大的贪腐案。就像阿扁是我们这个创国开国以来呢，中华民国开国以来最大的贪腐案，其实哦是画上等号，所以这个事情呢非常的有意思哈，哦。那目前听说薄熙来曾经传出要自杀了哈，哦，那有没有可能呢？我想其实也蛮有可能的哈，哦，以他这样的一种性格，不过哈，哦，有一个他的历练哦，他曾经在。这文革的时候啊，被关过啦，所以说他的这种耐受度哦，应该也会比一般人还强哦。所以，但是问题是在这个他的，包括他的太太都被这个抓起来了哦。那他的重要的亲信心腹王立军，竟然要跑去这个寻求政治庇护，然后呢，对他来讲，然后来揭发他，这个又像不像我以前跟大家讲的那个？污点证人，能够当污点证人的人，那绝对是呢，在核心里面的人，他才有转当污点证人的价值嘛，啊，这廉政公署我之前都跟大家讲过，他绝对都是在核心里面的核心啊，因为你才能够掌握到更多的市政嘛，所以一路以来呢，薄熙来怎么样提拔王立军，那王立军怎么样在帮薄熙来，薄熙来应该这样哦，薄熙来他有三种人在他的身边，一种是帮他在想钱，哦，想说这钱从哪边来，哦，就这样的一类的人；一种呢，在
抢钱，就是说你想到钱在哪里了呢？那我们是把它抢过来啊。那王立军就是干这个事的啊。王立军一路以来在帮薄熙来在治安上面呐、啊，哈、哦，假甚至假借治安之名啊，哦，然后呢行这个谋杀、谋掠、哦、谋夺哦人家的财产，烧杀掳掠了哈、哦、的这种之实哈、哦，这是王立军所干的事情。那因为就是王立军帮他干了太多坏事了，王立军也知道他快东窗事发了，所以才会去寻求政治庇护。王立军如果没有去寻求政治庇护，你知道他有什么下场？他是必死无疑，必死无疑。为什么说必死无疑呢？因为呢，薄熙来的核心团队哈，所谓的核心团队，像到目前为止所掌握到的哦，是一个以大连实德集团那个董事长叫徐明的啊，跟我们啊国内有一个演艺人员叫徐明，是同样的名字哈。另外一个是大连国家安全局的前局长车克明为主哦，这两个人是他的核心团队，早就帮王立军呢拟了三套剧本哦。那刚才李登辉有18套剧本对吧？跟我拿的灰弹被拍完，那我砸背头18套剧本。但是现在呢，这个薄熙来的团队为王立军拟了3套剧本。第一套呢，就是说，哎，他是被黑社会报复杀死的，横死街头。那这种一定是在横死街头了哦，你看嘛，他一定死。第二个呢，说呢，他呢是畏罪自杀。啊，说王立军是畏罪自杀，为什么罪呢？那当然，他们就把那个罪呢罗织起来了。哦，就王立军呢，他所犯的罪状，比方说啦，去杀人呐、啊，去抢夺人家财产呐、啊，去跟这情妇怎么样啊？然后去这个啊强奸少女呐、啊。这个什么罪名都可以列得出来哦。对于中共来讲啊，这什么记不记得之前的重庆的这个前公安局长叫做什么文强？文强在被薄熙来啊指示王立军把他整垮的时候，一掏出来一大堆的这样的一些犯罪事证的时候，里面就有强奸少女哦，说什么文强哦爱假又去告白酒这样子。然后呢，他这个罪名一列出来的时候呢，文强的老婆就翻脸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非常厉害的一个反间计。我们的国内的这个调查局啊，拍谁讲到调查局呢？这调查局经常在查办很多案子的时候，他都会把人呐、啊，这个尤其是男人，哦，男人的话，他就把你找到你的情妇；女人的话呢，就找到你的姘头。哦，就是要，反正就是要在你这个感情的这个伦理道德上面呢，先把你画到一个很大的污点，让你呢先家破。你的太太也不支持你了，你的家人甚至你的小孩都认为说：“哈，爸爸你怎么干这种事情？哦，哈，妈妈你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？”哦，先把你的家呢，先从里面的内部呢，先让你分化。这是我觉得。全世界好像都也很像啊，情治单位检调系统，他们在安一个人的罪名的时候，通常会把这东西拉进来，哪怕这个事情跟他的贪腐案，好，或者是他的什么案子，他深圳的案子本案呢没有太大关联，但是他先把你污名化，哦，我这人哦道德真歹，拈花惹草，信号于色，有没有？我他讲这18个字，大家觉得这个人怎么样？烂透了，好戏。哦，怎么可以这样子哦？文强呢？那时候呢，也是被薄熙来安了很多这样的罪名，而且呢，还有什么？还有证人哦，还有被害人哦。那个时候少女还一个一个的哦，说这个人才满16岁，然后怎样？那文强用什么样的方式去把他这样子骗上床的，或者是把他强迫的霸王硬上弓这样子？哎，这个东西好了。薄熙来的核心团队也帮你王立军呢立了一排，哦，可能几大张我不知道了哦的这样的罪状，畏罪自杀哦，因为你王立军已经干了这么多坏事呢，所以你畏罪自杀。好，第三个，王立军，你呢是忧郁症并发自杀的。好，一个是畏罪，但是呢一个是忧郁症，两个都是自杀，反正也是死。好，那这两种死法可能会比较呢。比较不那么丢人现眼哦，因为你在
黑道报复致死的一定是横死街头多嘛，哦，那再来这两种是自杀，哦，一个畏罪，啊，一个那个。可是呢，对他来讲呢，你的黑道报复杀死在街头，虽然横死街头，可是呢，他可以帮你善后啊，给你立功啊，立碑了，不要立，给你立碑，哦，然后追叙啊，你成为这个哈，啊，这个从什么某某的英雄啊，这样子。因为什么？你是因公殉职的嘛。这跟你啊畏罪自杀或者是忧郁症自杀就好听多了嘛，你的后代也许还有抚恤嘞，对不对？让你的太太小孩呢还好过一点，那你不用背了一辈子的污名嘛，哦，可是这三套剧本有没有用上？还没用上。王立军的对干啊，王立军毕竟跟薄熙来跟了太久了，帮他做了太多坏事，他知道你薄熙来的手段是怎么干的，包括他在整肃文强的时候，他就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干的。那王立军扮演帮他抢钱的角色，他也知道抢钱是多么一件啊，比方说对这个企业呢，我先安一个罪名，他逃漏税之类的。那逃漏税之类，他还不能就范的时候呢，他就开始里面一样，又说呢，你有贩毒啦，你有什么什么什么这个啊，强奸少女啊，就我刚刚讲的那些。这都是老梗了，可是老梗呢，他们现在在用呢，还用得非常的顺手，哦，所以在中国大陆，这些老梗一再的在一些突然间，你觉得说这个知名的企业家、成功的企业家、殷实的商人，怎么可能突然间有贩毒呢？哎，就是被栽赃的嘛。所以那一栽赃之后呢，后续呢，他国家呢、地方政府可能就把你的企业给接管了。之类的，而且这种接管是怎么？是用什么手段呢？他一定有一些人呢，是用股东的身份先进到里面去，然后呢，在重整的时候，国家，比方说我地方政府呢，我指派来你这个啊，跟这个啊，假设寿药药啊，你去呢，来作为来分派这个财产，来处置这个财产，这财产可能要欠谁或怎么样，或者把它进行要拍卖之类的。哎，我一拍呢，我就拍给了啊，唐湘龙啊。唐湘龙，哎，大家知道我跟唐湘龙这个关系不太好啊，不，是我讲反话哈，非常好。那我就故意呢，就做个，哎，就让他得标。所以呢，很多的企业呢，在这种过程里面呢，一转手呢，就被洗到薄熙来他们集团底下人头也好，成员哦的这个名下了。这个实在是一件非常可恶的事情。人家一辈子慢慢打拼累积起来的，可是你薄熙来为了谋夺他的这个财产呢，你可以用出这样的方式，谁在帮他干的？王立军。进广告，广告之后我们继续来聊。好，九八点，我是刘军耀，瘦又要大捕头啊！今天开始讲中共的这个一出这个诡异大戏哦，或者讲是政变哦，中国式的政变呢、啊，这个薄熙来。怎么样？一个从中共八大元老薄一波的儿子，这样，然后变成一个现在是阶下囚哦，准备要可能要受死哦。如果薄熙来他没有忧郁自杀或绝食自杀而死，我想最后可能也会被判死刑哦。这是最近的一些新闻报道指出哦，我想他被判处死刑的这个机会啊，非常非常的大啊。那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是这个罪责啊，已经列了大概也好几张 A4 的纸了，就是说他的犯罪是属于性质非常恶劣的贪腐问题。再来呢，涉入一个非常重大的国际刑事命案，就是待我们后面会慢慢讲到的这个海伍德，一个英国的商人，海伍德竟然在酒吧里面什么喝酒过量致死，啊，伊也不是瘦药药啊，这个瘦药药可能喝酒过量致死，然后啊，这嘛没啊了。那怎么海伍德会喝酒过量致死？他的家人说哈，海伍德怎么会喝那么多酒？不会啊，海伍德本来就不是一个那么爱喝酒的人呢、啊，啊，那为什么？哦，这个听说他是被毒死的，可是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海伍德的家人呢都不敢有意见，为什么不敢有意见？哎。因为他长期以来在帮薄熙来做很多的事情，包括洗钱，
然后帮波吉亚的儿子呢博呱呱啊，博呱呱啊，博呱呱在这跟海伍德呢的这个也非常密切。那最密切的是谁？好像叫做博古开来哦，这个博古开来，其实哦他们都非常优秀的。这个博古开来，你看到他的照片的话，你可以知道他年轻的时候是非常漂亮，而且呢家世背景非常的优秀之外，他自己也念了非常高的学历哦。那这样的一个人，对，结果跟薄熙来也，人家说号称他就是我们这个大陆的马英九的，对不对？长得也是这个相貌堂堂。好了，反正感情的事情呢，我们后面再慢慢来抽丝剥茧。好，这个国际重大的刑事命案，谁把他杀死的？很可能是博古开来。可是薄熙来本人，他可能参与了非常多件的。亲自指示或教唆，或者亲自参与很多的其他的命案，这是他第二条非常大的一个罪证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在政治上面他挑战中央，他的个人山头主义呢，让很多的这个中共啊，不管是政治局的委员也好，或者是中国共产党里面的内部，都认为说这个人已经太狂妄自大了吧，这已经不符合体制了。好，那这些罪名一罗列下来的时候，当然就会有一些文件会流出来，什么3号文件啊、5号文件啊。好，那这些文件里面呢，其实已经被证实是基本是属实的哦，它是真的哦。那这些都是什么呢？里面所记载的都是薄熙来他从以前大连那个时候开始，在辽宁省的时候，一直到重庆的这一整段时间的长时间以来呢，所犯下的一些罪证，那这些罪证呢，包括他怎么样指示王立军，就是帮他抢钱的这个人呢，然后去做谋害，就是烧杀掳掠的事情。那这些铁证呢，我想很多呢，都是王立军讲出来的。因为王立军可能要用这一个来作为他的保命符嘛，他就把他抖出来，他变成最重要的证人，在人家要这个，以前是弃车保帅哦，现在不是，现在呢要保车呢杀帅，要把你这个命运证人保护好了，才能把你这个主帅来干掉嘛。现在是情，他的局势是这样子，那你。这些3号文件、5号文件，这里面所记载的这么多的铁证呢，我想王立军他今天能够还活到现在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刚刚讲的保命符。那里面呢还包括什么？我刚刚讲了，在薄熙来团队里面有帮他抢钱的，有帮他抢钱的，还有一个呢帮他花钱的。那帮他花钱的是什么样的人呢？这些人花钱要干嘛呢？我讲中共啊非常流行的一句话，就是你要用更多的钱去买更大的权，这我在我节目中也讲提到好几次哦。再用你更大的权呢，去呢赚更多的钱，就是钱、金钱跟权力呢，在中国共产党里面呢，这样子交互作用哦，可以呢一直把人呢，人家所谓的团扶摇而直上啊，就是这样，就是让你呢。一直在钱跟权上面呢，就踩来踩去，跳来跳去，就一直呢平步青云。那这个部分已经现在大概会比较被中共已经认为说这已经确定了，会判处他死刑的。当然，英国商人这个海伍德是直接关系嘛哈。那再来呢，他的在国外被现在查出来的资产呢，已经不止80亿人民币，那可能还更多。那他在辽宁省呢，尤其在大连市的时候呢，还有在重庆市当市长的时候呢，他一直在做什么呢？山头，建立他的家天下，就是他自己好像就是以前的那种啊，这个，这是我们讲什么军阀割据战，我就一方之霸这样子。我现在重庆的，我是西霸天啊，我们像我们台湾有南霸天，以前那个什么什么家族，对不对？王姓王的吧，他们家族，
那现在呢，他们搞一个西霸天啊、哦，我就是呢一方之霸，我让你动都动不了，你不敢动我啊、哦，这样子，那满足他个人的利益哈、哦。那这样的一种结构啊、哦，已经呢让中央呢忍无可忍。那拔掉薄熙来，是不是有一个另外比较深远的政治意义？在中国的一直以来的集权的这一种领导的方式，会不会因为薄熙来的这样的事情之后呢，会有一些改变？哎，这是很多人在看的，尤其包括这个像我的很多的老师同学在做这方面的研究的，哇，对这个事情呢非常的关注。因为如果说今天连这个官方啊，中共官方啊，都对于他们薄熙来的夫妇呢，都已经非常用非常罕见的强悍的这个措辞，是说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是社会主义法治国家，也、欸、他们讲到法治哦，呵呵呵，他们我都知道他们是人治的社会哦，那是我们是社会主义的法治国家啊，他说我们法律的尊严呢和权威啊不容践踏。不论涉及到谁，只要触犯法律，都要依法处理，绝不姑息。哎，这个问题呢，就已经把这个啊大前提、大原则啊，已经都讲得很清楚了。你只要去呢啊，我们的法律啊，我们法治国家被你谁都不可以践踏，谁都一样啊。所以他这个后面又顺便讲了，你薄熙来呢？跟你在主政大连市的时候呢，跟你的太太古开来呢，你们贪腐成性啊，就是在早就在大陆的坊间流传，哎，真的吗？哎，可能是我们可能比较皮毛啦，因为我那时候呢，我还真的还去过大连市啊，去了一段时间，然后我看到的，哎，大家都说薄熙来好啊，没我很少听到薄熙来不好的传闻，所以他这个坊间传闻呢。哎，我想可能毕竟就是传闻，可能就是他们有心人士呢，我要置你于死地呢，当然传闻就很多了。哦，这个也许就是一个操作的手法了。我先进广告，广告之后我们继续跟你聊。好，九八点台，我是刘俊耀，瘦又要大捕头，开始讲薄熙来哈。那刚刚讲到说薄熙来，他的这个坊间的传闻非常的多，其实很多的坊间传闻其实就是要干掉薄熙来的人所放的消息嘛，其实这个是我用，所以要用我的这个社会经验呢，我觉得大家可以了解了、哦、那这个传闻呢，因为当然很多的这个应该说纸啊、哦、是包不住火的了哈，扔哈把半毛胖了哈，你只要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那你薄熙来在那个时候呢，在大连市怎么样去结合？比方说，我刚刚讲的，他的核心团队叫做实德集团的董事长徐明，哦，你们怎么样？就是我刚刚讲的，我现在搞垮一家企业，我要扶植徐明嘛，徐明是我的核心团队嘛，也是我洗钱的白手套嘛，所以呢，当我要把钱洗到徐明的口袋里面，其实就是洗到我自己的口袋里面，徐明应该就是我的一个棋子嘛，哦，那我的方式呢？就要用我的王立军，用国家政，就用政府的手段呢，有法律，有这个警察权的手段呢，去把你呢，哎，吃干抹净，然后呢，把它掏空啊，转移到我的这个集团的核心的成员的名下。那这个名下呢，其实包括谁？包括很多的，包括薄瓜瓜他的儿子，他的儿子其实也是在这样的一些这个条件之下呢，被送到国外去。念书，他去念哈佛，他哈佛的成绩虽然不是很好，可是他在哈佛已经是大家都众所知道，说他是一个大人物，而且呢，因为什么？他听说他的保镖 bodyguard 很多，然后呢，他说组织的这个社团团体啊，非常的高端。所谓的高端是什么呢？是说他所结合的呢，要么什么摩根公司的、啊、哈那个。很多的国际的大财团，你看，银行啊，什么这些里面的一些执行长的儿子啦，或者是什么种种的，哦，那都是大企，要么大企业，要么这个大银行、大金融家啊、哦，
要么呢就是在法律啊，国际知名的法律事务所的这个里面的这些重要的干部，哎，他会组织这样的一种结构，而且听他们的朋友讲，博呱呱一直他的第一个目标，现在最近程的目标，就是要赚10亿美金，10亿美金。哇，10亿美金，说要要从来没有想过，10亿美金也就是300，我们就简单算了啊，300亿的台币嘛。哎，说要的心太小了，哎，啊不，说要的这个家世背景太薄弱了，啊，没有办法像这样子，年纪轻轻20几岁就说我要赚10亿美金，好，啊，我佩服他。那这个呢，这个局啊，都是谁在帮他安排？徐明。徐明也是就是帮薄熙来安排的一个重要的人士，他目前呢已经被那个纪律委员会啊带走在调查，所以徐明会不会转为污点证人？我想也会，因为呢他没有转成污点证人，他一定必死无疑啦。你转成污点证人的话呢，他会让薄熙来呢死得更干脆了，哦，因为薄熙来至少你在很多的这个证据上面跟事情的交代，我想徐明知道的很多，我想徐明可能知道的比薄熙来还多。我讲的是细节，很多的细节都是他在执行。那你薄熙来可能就交代说啊，我们就把这个哦 A 公司哦，还有 B 公司、C 公司，这是几家公司是我们要的，我们要怎么把它弄过来？好了，那怎么去做呢？啊，你们去做就好了。啊，需要我薄熙来出面的时候呢，我就下个条子。政治命令也好，行政命令也好，或什么，哎，就是我来弄，好，国家的政府公权力，我这边就直接出，啊，你们告诉我你们要做什么，啊，你们要怎么做，我不管，啊，那这东西，那细节，所以他不管嘛，那所以细节谁来管？就是徐明这些人在帮他管，王立军在帮他管，所以他们这些人知道的呢，都会比薄熙来还要多，那手段呢，之残酷哦，跟无情哦，那这个我后面呢，慢慢跟大家娓娓道来哈，可是呢，这一场，这个年度大戏哈，我不晓得演到什么时候了哈。但是呢，这一场在这个中共十八大前的这一个政治大戏哈，其实真的我要讲哦，真的像《无间道》比《无间道》还好看，叠对叠哈，而且呢，局中局，这个大局，这个大戏里面呢，里面还有一些哈小小的一些一个的局。这些让我都觉得哇，真的是我看了，哦，真的是头皮发麻，哦，然后在最后胡锦涛的御林军出手，啪一手抓起来这样子，哦，冲上你在这边乱搞，家里没大人啊啊，这个哎，然后整个几个政治的这个他们政治局里面的这些常委们，大家里面还有一个叫做周永康的，周永康在当初在决定要不要拿下薄熙来的时候呢，哎，周永康他持不同意见，哦，那当然习近平这是未来的接班人，他们都认为说应该要把这样子的人，哦，像薄熙来这样的人呢，应该就是不再适任了，可是周永康却不是这么想。周永康是谁？周永康是一路以来呢，应该是这样讲，中共国家，哦，的所有的这个他是特别说是公安部的部长嘛，那等于国家的警察权啊是在他手上，他是一个等于啊，我们常常会讲嘛，啊，有军权嘛，哦，有这个警察权嘛，哦，所以警察权大家比方说像这个解放军啊什么，这个是另外一个啊，哦，另外一个势力，这个势力呢，中共一直以来呢枪杆子出政权，那这个政权。这个枪杆子握在谁手上？周永康是一个其中之一把枪。那当然有军委主席，像这个胡锦涛自己就兼任，哦，那像这样子的这种政治势力的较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会看出来，周永康跟薄熙来应该是属于一挂的，所以他中共在这什么集体领导里面呢？其实他们有不同的意见，这不同的意见代表不同的势力跟利益，这些东西呢，我想呢，慢慢呢，我们这个最后要在这个还有一些老师同学的支援下呢，啊，慢慢跟你娓娓道来。今天大捕头先做薄熙来的开场喽。
下个礼拜继续。